这个大的啊啊，吃饭呢啊，在里头睡。哦，我还喂你、啊哎、你给它吃吧，都是猫猫啊，给它吃吧啊，就是吃，我喂得起吗？我是喂八九只猫，我得多少钱呢、啊、给它吃吧呢啊，八九十来只呢，哪有那么喂的，可不是吗、啊、你数吧，我能给你数出来。你那边是四只，我这边是六只，十只呢。我这数到十二了，我都吃，我都数到十二了，都吃我一月的两点半。我告诉你，我们如果是要喂的话呀，一天三斤粮都不够。啊、是。三斤粮都不够。都是猫吗？对对对，讨厌，都是猫啊！它吃的可多了。它都是猫啊！我那天喂了眼睛的，我告诉你，我给它吃的有这么两岁。给它吧，干。这些都不敢吃，还去占窝去？那也是猫不是吗？那都我这都怎么弄啊？那不能都喂呀、啊！我们要在这儿的时候就大概这个小黑子在里头睡，啊、黑腿的。啊！你今天看见什么？看见它了。他那次给一把，大猫在一起啊。哦、给一把。我可不敢进去，我进去他老跟着我，今天这老跟着。哎，老跟着，管我呢！我总拿他跟着拿，总拿他跟着拿了。都喂那不行啊。那个也都是猫啊，你说都是猫啊，但是猫喂得起吗？我都是娃，你得有那么多钱喂，你把那退休金都拿来喂猫也不行，那得让他们吃饱了呀。你看吃饱了，我告诉你，我们两个再拿出一千块钱来。实话跟您说，我这喂猫一月得两千呢。你喂那猫两千，你能挣吗？我们能挣吗？哎、我拿出两千甭吃饭了，我我也甭看病了。好了，吃一口行。头一次，啊，他是，不是他不得什么不强啊，他来吃那些猫也不什么不影响。